好，来快！一会儿教育局要来突击检查，你们所有人啊，现在听我说，来后面的别睡了，快起来坐好啊！听我说，一会儿啊，只留一本语文书在桌子上和一个笔记本啊，上还有一支笔，剩下的什么都不要往上放。书台里现在收拾一下来，然后那个。地黄刚，你拿那个垃圾桶把这个过道的垃圾还有个人的垃圾都收一遍，然后去倒掉。然后一会儿你去啊，一会儿咱们把练习册全部给我交上来，组长收好了给我放上来，任何一本练习册也不要留啊，练习册不可以带的。然后你那个每天你都这样就可以啊。还有啊，谁没穿校服？老师都穿工装了，你还没穿校服啊？天天都不穿校服的你，赶紧去吧。王小红第一次没穿校服啊，不好啊。好，赶紧的，来，我兜里有电话，去打电话上走廊打电话去。然后你们5个去那边啊。这家伙的一站上起来拉片，天天不穿校服呢。那个帽衫全都给我掖进去，不许穿帽衫啊！帽衫掖下去。那个女孩那个小辫儿，她那有那麻花辫不行啊。全部来，谁有多余的皮套？散头发不行，全都给我一律扎成马尾啊！好，男生你个头发啊，你到时候回家剪啊。今天先饶过你们啊，赶紧来收拾一下自己。回来了，坐好来。现在听我说，前20名给我1、2、3排坐，来20名到40名给我4、5、6，后面的给我坐最后。好，来挤一挤啊。好，自己换一下。来，王红、王旭，你俩坐这儿和这儿，一边一个。一会儿我会多次提问你俩啊，还有2、3排的，后面最后1排的啊，我会时不时的会提问你们。你们如果会答，不会的话你说不会，或者后边换一个啊，不能啥也不说啊，不举手我就不提问你了啊。哎，校长好，来快坐好，快坐好。哎，校长好，那边坐。哎，你好，领导好啊，你好。好，同学们好。请坐。今天呢，我们要学习的是，就是我们的《桃花源记》。我们《桃花源记》的作者是谁呀？陶渊明。那么我们呢，先自己大声的朗读一遍《桃花源记》。来，开始。好，您请坐。好，好，请坐。同学们下课，好，请坐。慢走，稍小去，把门给我关上去。太让失望了！哎呀妈呀，叫一个不会，那简单的咱上节课没说过呀。你们真是的，不给你们补课是不行了。晚上7点准时来啊，小号。直播补课，不学你不跟不上，你孩子，你不学你能跟得上吗？你赶紧的来啊，必须来跟我。